大明建文帝朱允炆究竟是死是活？从1402年以后，因为建文朝的历史真相长期缺失，导致坊间传闻四起。随着时间的推移，传闻是越来越多，使得原本事实清晰的有关建文帝下落的历史终于消灭在各种真真假假的传说之中。明朝第一悬案就是这样造成的。最离奇的一个版本发生在明英宗时期，某天呢，广西思恩州的一座寺院有个老和尚跑到知州大人岑英的办公室，大声嚷嚷：“哎呦，我是建文帝！”还口诵了两首诗，自证身份：“劳落西南四十秋，萧萧华发一迎头。乾坤有恨家何在？江汉无情水自流。长乐宫中云气散，朝元阁上。”欲生愁，新蒲细柳年年绿，野老吞声哭未休。另一首是月罢楞严庆懒桥，笑看黄屋祭团瓢。南来丈岭千层迥，北望天门万里遥。款断酒望飞凤辇，袈裟新换滚龙袍。百官此日知何处，唯有群鸟早晚朝。岑英啊，吓坏了，这确实是帝王之师啊，不敢怠慢，把老和尚啊送到了北京，眼看着就要以建文帝的身份吃吃喝喝，享受这个荣华富贵了。可惜啊，这老和尚啊，这历史没学好，露馅了。御史就问呢，说您老今年贵庚啊？老和尚说，我90多了。御史说，那不对吧？那建文君生于洪武十年，到今年也就64啊。老和尚就开始胡说八道了，那就我这个，那我就应该是他爹吧。老和尚啊，最后供出了实情。原来啊，他真名杨应祥，在寺院中啊遇到了一个室友，气象不凡。一日啊，瞄到了该室友题写在墙上的两首诗，跟岑英一样啊，被吓尿了。这帝王之诗啊，尿完之后啊，冷静一想，这机会来了，所以直奔岑英的办公室。官方把假建文处死之后啊，这才根据他的描述把真建文找了出来，验明正身，然后迎入宫中，一直礼佛到老死，宫中人皆称其为老佛。迄今呢，中国西南地区很多地方都有关于建文帝出亡后在当地为僧的传说和遗迹，真假莫辨。从明朝中后期以来啊，这些传闻呢就广泛流传，连朱棣的后世子孙对此事啊都很感兴趣。万历2年呢，年轻的万历皇帝朱翊钧突然向身边的大臣们发问：建文君当年是不是真的没自焚逃亡了呢？内阁首辅张居正啊，只好站了出来回答说：“说此事啊，国史没有记载，但先朝的大臣们呢，口耳相传，说当年建文君化妆成僧人，从皇宫密道出走了，此后云游四方，没人知道他究竟去了哪里。”张居正这个回答啊，代表了明朝半官方的态度，就是承认朱允炆确实以僧人形象出亡了。至于出亡以后的事迹，我们就不清楚了。可见呢，他对此后出现的各种传闻是不信的。明末的钱谦益啊，在国史馆整理史料30多年，说看到建文朝史事就伤心流泪，因为啊这段历史实录无整，传闻一词，伪史杂出，后人难以还原真相。对于研究国史的人来说，这是最悲伤的事情了。国可亡，史不可灭。当明朝灭亡之后啊，那些从国史馆走出来的亡国之臣，或许除了仰天悲叹，还有深深的困惑。还原真相，难道就这么难？